这本读完不后悔，用好书开启视野，自由读书日。今天呢，我们邀请到了由宝瓶文化出版的《谁让青春没有明天》的作者戴志扬。志扬您好。志扬好，各位观众大家好。现在呢，我们来聊聊正头家将七彩脸谱下的迷茫青春哦。因为我们讲到这个议题啊，其实我们就会很担心，就是说是不是加入这一些议政行列，就会让人家觉得他们是八加九呢？我觉得这是一个错误的印象。好，为什么我要这样解释？如果大家有清楚看到我书的内容，我其实很希望的就是替各位家长跟各位孩子点出一些社会上的问题。我归咎这大概近20年来的一些青少年暴力犯罪的一个因素，产生因素，我发觉正头，我所谓的正头不是我们所谓大公庙，然后真的有计划性的去培养我们要去传承那些正头艺术啊、家将艺术的这些公庙，或是说外面的这些表演团体，我指的都不是这些。但是我非常非常担心的就是，我们都生活在台湾这个角落，我们都知道，甚至都可以看到街头巷尾有很多这种所谓不知名的宫庙，或是说所谓家庭式的神坛，那这些东西的存在，就对于我们青少年，还或者是对我们孩子来讲，它就是一个很大很大的陷阱存在。过去这么多年来，警方大概年年都扫了20-30个、40-50个以上，甚至一年可以扫到100-100个以上的这种所谓家庭式宫庙衍生出来的正头。那这些宫庙是怎么形成？说实在话，我们讲难听一点，他就是一个很典型的小在地角头或是小地方混混。那他的成因跟我们见到所谓的外省挂帮派不一样。这些公庙式的角头，他其实就在家里设个很简单的神坛，然后给住家附近的，譬如说国小、国中、高中的这些学生，不管是不爱上学的啊、中辍的啦，或是说喜欢跟朋友搅和在一起的人啦、啊，然后在下课的时候给他们有一个聚会的场所。说起来也好笑，这些孩子在放学之后，或是说甚至逃学，他们就有一个栖身之处。他们在这个栖身之处做什么？就是无所事事嘛。无所事事之后就学会什么抽烟啦、啊、喝酒啦、啊、吃槟榔啦、啊，甚至我们讲的有一些很坏很坏的这些坛主，他就会从这些学生身上去动脑筋。那动脑筋是干嘛呢？叫他们去卖毒品，对，甚至是引诱他们去吸食毒品。更多的时候，我们发现一个非常不好的现象，就是他们也需要有收入来源，但是他们不会逼着这些小孩子去做很严重的违法犯纪的事。但是我们讲这些正头的这些不入流的公庙的这些头头，他们会变成很多很多帮派这种私底下的打手。那结果他们就去包这些帮派的工程，或者说包外面很多地下钱庄，或者是说什么资产管理公司他们的工程，然后就是说，去替我向小贷讨债。这些公庙主啊，就带着他们旗下这些小朋友，球棒拿着，然后就冲到人家家里，然后就去讨债。他们就靠这一点微薄的收入为生。那再加上如果有大型的庙会活动，我们真的外界会常常说他们是便当正头。这小朋友虽然一样打扮的光鲜亮丽，看似好像是要去参加庙会游行，可是说实在话，他们也是被更大的一个，譬如说在地组织或者说在地角头动员去凑人数啊，凑完人数之后领个便当，甚至当然也有人给个200-300块，那这些小朋友就很满足了。那我们就回归到前面的一个源头，为什么这些小朋友要去参加这个阵头？他的目的不是要去传承我们的这些文化，他们的目的只是在家庭或者在学校因为找不到依归，但是在这些正头里面，这些宫庙里面，他们很容易找到这种所谓臭气相投的朋友，然后可以找到聊天互相打嘴炮的朋友，所以变成这样子连生一气，然后成为这些不孝宫庙这些宫庙主的一个利用对象。所以这个是我最忧心的事情。可是像这种非法的宫庙正头啊，还有帮派组织啊，其实是不大一样的、最大的差异就是说他们会以伤害他人为主，可是正头呢大多都是掌握伤害里面的自己人。对，你看我们看到这些外面的帮派，他们当然也是坏事干尽，但他们是为了抢利益、抢地盘，跟人家拼斗，然后去跟人家怎么样火拼。可是我们最后都发现，
这些地方角头型的，或是说这种街头巷弄型的这些公庙，他们控制了这些学生之后，你知道这些学生小朋友下场多惨吗？他们是加入之后就很难出来了。我们碰过好多访谈的一个案例，就是说这些小朋友当初觉得好像很好玩，可以找到朋友，所以加入。但是问题要离开的时候怎么办？那绝对都是下场很惨，不是被打断手脚，甚至可能都被杀害，甚至可能会被喂食毒品。我们曾经碰过很恶劣的一些政头啊，这些小政头，他们吸收了很多这种国高中的少女，引诱他们或是逼迫他们去吸食毒品，然后吸食毒品等他们成瘾之后，然后就把这些人当作药头，然后深入校园去卖药。除此之外，甚至还把他们当作人体实验品，因为我们现在都知道，我们现在市面上这种所谓新兴毒品太多太多，这些人就是乱混，混了之后有没有效用不知道，所以就找这些自己里面的小朋友来试验。好，试验成功之后推他们去卖，如果更好的话，他们会去把这些少女当作在网络上去引诱很多我们讲说好色之徒啊，或者说一些富二代啊，或者说一些企业人士等等，然后他们去引诱他们去做性交易，性交易之后做什么呢？做仙人跳，然后再用其他的这些小朋友当球棒队，女孩子当诱饵，集体做这种勒索取财的这些犯罪事情。所以其实这让我们非常非常的伤痛，也就是说他们完全都是在伤害他们自己人，而且都是在彼此之间互相伤害，而且一个比一个更严重，这个就是一个潜藏的一个非常严重的陷阱。而且因为如果我们没有深入探查去了解的话，我们也不知道说原来在这个阵头当中啊，女生的小朋友呢会受到其他的虐待。对对，可是这种虐待是身心灵的，不单是说可能会殴打而已，他可能要牺牲他的身体，也就是我们过去讲的性剥削嘛，那就让他们提早就要进入到这个状态，而且他们有时候援交根本也没有钱啊，只是为了背后的仙人跳等等的。对，因为你不做的话，你的下场会非常非常凄惨，等于是都是被架在脖子上逼你去做。而且他们没办法离开耶，因为那时候他们还有一个口号嘛，兄弟如手足，女人如衣服，退出会流血，所以你还是没有办法离开那个组织啊。对，甚至他们还主张要大家共享，我们实在无法想象这些青少年会做出的这种行为。所以我们讲白一点哦，大多呢会发生这样的一个状况啊，都是政头闹事或者是青少年犯案，还有很多的边缘生。那边缘生不单单是中辍生，也有可能是因为家庭有什么样的问题，小朋友找不到依偎感或者是归属感，所以产生了那一种寂寞啦、孤独啦，所以他们想要找认同，所以就到了这一种他们认为的避风港。可是没想到对这个避风港才是造成他们危险的暴风圈呢。对，这个避风港其实根本就不是避风港，根本就是一个人生的陷阱。但是我们现在很头痛的一点，我也觉得我至少在这个实务上看到，目前我们国内不管是警政单位啊或什么，对这些所谓地方型巷弄型的这些自设的公庙还没有办法做一个有效的管制。对，因为我们一般要设立这种所谓的宗教场所都必须要向县市政府登记，但是问题是太多太多隐藏在街头巷尾，然后可能随时会成为你小孩子躲藏的地方、玩乐的地方，这些小小的这种神坛他根本就避开了这我们所有的法令。也就是说即使今天警方注意到你了，他大不了他就把客厅里面的神坛收掉，然后前面的香炉收掉，然后装作没事，警方一离开他又把东西搬出来，然后就是吸引这些少年平常没事就会聚在一起，所以它根本是一个三不管的一个地带。那我就觉得这是对少年来讲是一个非常恐怖的一个地方。对啊，上有政策下有对策嘛，所以只要在庙方的私人土地内呢，他们都可以安然无事哦。就像刚志阳说的，来了有劝告，有说了什么，好，那我收起来，你们走了我又搬出来，是，所以无济于事嘛，他们有他们的方式可以去面对嘛。不过呢，我们在这边还是要拉回来一点点哦，让大家知道说其实像这样的一个神将团体啊，也有很多是帮助中辍生，然后也是有很多做正面形象的。对对对对，甚至我听过有一些家将的训练啊，他们是让资优生来参加。嗯，对，没错，因为他们必须要真的就是说让我们真正
就是台湾传统的文化必须要保存下去。对，所以说他们其实很重视这个，所以其实家酱文化不是只有在台湾红啊，其实现在在全世界各地都很红，它真的是一个很特殊的一个地方在地文化之一。所以说很多团体，包括我采访的时候，我也遇过很多团体，像刚刚志源哥您讲的，要找这些武艺良好的学生去担纲去演出或者去训练以外，甚至他们也辅导了很多真的就是在人生迷惘路上啊，大概还不知道要走到哪里的这些孩子们，让他们真正有一个获得表演舞台的空间。其实我们发现很多孩子，他们在这个表演的过程中，然后获得了掌声，然后获得了自己家长的认同，获得了学校的认同，也获得外界的认同之后，他们整个行为是大改观的。所以我们一直觉得说，正头文化其实我们是应该要把它导向正的，但是偏偏就被我书里提到的这些我们街头巷尾的不孝，这些地方型的公庙、家庭式的公庙给破坏殆尽，这其实是相当相当的可惜。所以希望透过今天的分享呢，让真的对于这种家酱文化或者是这一种传统艺阵有兴趣的朋友呢，可以寻求一些正当的管道，因为比方说像我们知道的九天民俗技艺团啊、笨港卢姓正玄堂啊、还有基隆的长兴吕师傅龙师团等等，其实呢他们都是受到父母的请托或者是小朋友本身的意愿，但是你小朋友的意愿你要让父母放心，就是你在功课表现上还有你的人际关系表现上都要得到父母的认同。是，我觉得如果对于这个有兴趣的青少年呢，其实还是可以寻求正当的管道，因为其实像现在也鼓励什么家酱证啊，或者什么各式各样的正头活动啊，所以大家呢不要去找这一些家庭式的公庙，因为对，只要上梁不正，下梁绝对歪，这样就是歪了。对对对，真的就是这个样子。希望孩子们就是说，你们可以去选择这些可以让我们台湾的文化让世界看到，甚至你也可以走出台湾到世界上去表演，其实这对你自己的人生、自己未来的思考，我觉得这都有很大很大的帮助。就像志扬刚提到的，当一个孩子呢在表演的过程当中啊，有满满的成就感，满满的掌声，相信呢他对于他的人生就更有方向，也不会迷惘哦。那今天呢非常高兴邀请到了由宝平文化出版的《谁让青春没有明天》的作者戴志扬来跟我们做分享，谢谢志扬，谢谢。是，谢谢志扬，谢谢各位观众。